道美综合报道，男星张兆志去年与小13岁网红许娱乐登记结婚，最近小两口才开始补拍婚纱。许娱乐今晒出一张最喜欢的一张婚纱，只见张兆志单膝跪地，弯腰低头为爱妻系上芭蕾舞鞋鞋带，照片背后意义让粉丝为之动容。许娱乐头戴银白色皇冠，身穿纯白平口婚纱，露出性感锁骨和迷人香肩，满脸幸福洋溢的紧闭双眼，坐在地上伸出修长美腿，让老公为她系上舞鞋鞋带。原来许娱乐过去因韧带受伤断送舞蹈梦，之后忍痛放弃热爱的跳舞。照片曝光后逼哭网友感动留言，从前心碎过的梦想，今日有老公为你系上那舞鞋。张兆志又曾经出名，凡社自许娱乐脸书，张兆志左贴心替许娱乐又系上芭蕾舞鞋鞋带，凡社自许娱乐脸书，张兆志左与许娱乐又去年登记结婚，凡社自许娱乐脸书。